所以今天就寄到，今天我2个键盘都寄到了。第一个是 Keytronic KT400U， 非常大声的键盘。现在键盘好像还没有 break in， 所以看起来其实没有我的 X220的键盘好按。可是我觉得这个 profile 非常的好，因为它非常的薄，然后没有高差，就是很轻，非常轻，而且它的键盘很窄，所以其实我按 Alternate F4 非常简单，非常的快，我觉得非常好。唯一比较不习惯的就是它的这个 backspec， 这个非常小，所以通常一般都不会那么小，所以有点不习惯。说它就是取而代之就是这个 L 型的 Enter key， 可是 Enter key 我通常都不会按错，还蛮常按这个的，就是也有可能还要再习惯。还有这个没有在最右上角，有点不习惯。通常我还蛮喜欢这个在最右上角的，不这样可能习惯后会更快。距离比较近，不知道久了以后会不会觉得比较好按。现在还觉得还不错，而且这个算是很便宜的，它在系列里面算很便宜的。现在就是有点声音太大，不过没关系，声音太大，我有选了一个 mechanical keyboard 里面声音最小的 Red Switch Cherry Red Switch， 这是 from Corsair 的Vengeance 复仇者嘛，大家有一个这个看起来非常的好的那个 Armrest Cherry MX Red Mechanical Key Switches， 不错，看起来就感觉哇 ，Designed for Performance Gaming， 哇，还送你那个一些 keycap 可以自己换。好，现在就来开箱。啊，感觉蛮漂亮的，这是金属质感的，感觉有比那个 Black Widow 还好。哇，超奇怪的手感，就像是弹簧而已啊，就像一个弹簧而已，然后没什么声音。按到底的话，就是按的过程也会有点摩擦的声音。最厉害的是没有 actuation point， 所以这滚轴还蛮有趣的。这声音轴是类比的，它是类比的。这还蛮酷的。其实这种如果按到button的话，其实感觉都是一样的。不管是 Blue Switch 还是那个 Red Switch， 所以其实差是差在中间按到底之前的过程的手感，有没有一个感觉 actuation point？ 然后一样跟 Black Widow 一样，它这个感觉非常的好。哇，完了，这个都掉了，可能不能退了。shit， 还那么大声，那怎么办？再来看看。整个是金属的，超屌，超屌！哇，它整个悬空的，这个悬空的。两个差不多一样大声啊。
对，这是一个硬的东西，就这样子。但我觉得蛮贴心的是，他做这个，这是一个硬硬的，一块硬的塑胶垫。不知道为什么还有一个弹簧在这里。哦，好有趣哦！它的那个拔键可以在这里哎，它把它藏在这里面，怎么那么好笑啊？太好笑了！这个 key 也蛮有趣的，这摸起来就感觉不一样。这样你用触感就可以知道这是什么 key， 对啊。哦，一个 Keytronic 很奇怪的是，它这个它是不知道是什么蚀刻，它字是浮起来的，这是感觉就是完全是印刷的。可是它这个有浮起来，这些什么箭头啊什么，你摸下去都是有那个字的感觉，就像麻将你摸牌一样。它是浮雕，蛮酷的。这键盘我也蛮喜欢的。光是手敲在键盘上的声音就很大，这都还没有开始按下去，按下去又是另外一个声音。